今天影片呢就是这样，希望我没有太诚实，很害怕。Hello， 大家好，我是 Stella， 很久很久没有来分享彩妆后的影片了。影片呢，就是来跟你们分享哪些东西我觉得很好用。那有一些东西真的雷到我。那按照惯例，雷品就是我会放在影片最后嘛。但是前面很多好物，所以你们不要把它拉到最后去看。OK， 好，那我们赶快开始。今天会有一大堆的底妆，因为我以前就是一个很没办法接受去买其他底妆的人，就是我都很爱用肌肤之钥嘛。但是呢，我觉得不行，我的频道不能 always 对一些肌肤之钥，所以呢，我买了非常多的气垫，还有粉底液。好，那我有几颗气垫已经重复出现过，但是因为我没有在一个彩妆的 haul 里面来推荐过，所以我还是稍微简单的讲一下。那先讲这两块，就是 La Mer 的气垫跟La Prairie 的气垫。那这两块气垫呢，我都有分别做过他们的实测影片，所以如果你还没有看过的话，请务必要去看一下我的实测影片。我的肤质是中性混油肌。那 La Mer 这块呢，就是现在台湾的天气我觉得非常雷，就它现在还是很难用，所以自从影片发现它很难用之后，我就再也没有把它拿出来用了。可是冬天呢，我会再给它一个机会。所以如果你肤况肤质跟我一样的话，这块呢我是不推荐，详细请去看实测影片。那这块 La Prairie 的气垫就是真的买到现在觉得超级无敌好用，它完全已经算是有一点取代我的粉底液了吧。它出门化妆真的很快，然后它的妆效就很喜欢，因为台湾现在已经上市了，价格是7200，可是就好像有送一些什么刷具啊什么的那类的东西。可是如果你是很不需要那些东西，你就只想买气垫的话，我就建议你们到Selfridges 网站，我会再把链接放在底下资讯栏，就是我建议你们直接在那边买就好了，因为台湾的价格还是太贵，就其他那些其实都不需要，因为它这个我就是买5000多块而已，台湾的定价就是太天价了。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这块呢我完全就是推荐你们入手的，因为非常好用。那另一块气垫我也很推的是这块 Dior 的气垫，这块也是这两个月内新买的。这气垫呢也非常非常好用，然后我有个 Get Ready With Me 里面就是用它，所以如果想知道比较详细的话，也可以点去那个影片看。这块气垫我也是大推，非常好用。好，再来呢，我就是非常非常的慢了大概800多拍，我去买了 Chanel 的果冻气垫。那我买的组合是这样子的，就是他们现在柜上是有一个化妆包，然后果冻气垫正货的大小，然后有一个海绵印章跟一个护唇膏的组合。我是买了一个这个组合，就是我很难跟组合 say no， 就是如果有组合我就会很想买，所以我就买了这个组合。那我现在讲一下这个果冻气垫好了，就我觉得它的包装真的很好看，就是包装完全是满分，爆表的满分。那里面它这个气垫本身啊，我相信很多人都有摸过，甚至你们有买这块气垫，它这个真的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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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 Q， 就是它是我用过最 Q 的气垫。因为我在买的时候其实我就知道它的遮瑕度不高，但它并没有说真的毫无遮瑕力，可是我觉得它的遮瑕力大概就是3-4成，很低很低的遮瑕力。如果你是跟我一样是喜欢全脸就是完妆，然后要感觉很无瑕的话，我觉得这块就达不到那个效果。那如果你说要用它来补妆的话，因为它的那个质地啊，因为它的质地你看拍上去它的质地很轻薄很轻薄，所以如果它补妆的话，它感觉好像一拍上去又会把你的本来妆有点拍掉，它不到雷品，可是我觉得我不喜欢它。你只是出门很喜欢擦润色防晒啊，或者是那种隔离的人，我觉得这块气垫你会很喜欢，因为它的妆效就是清透，就遮不住东西啊。所以如果你是痘痘肌，然后很多瑕疵的话，你这块气垫真的就直接跳过，因为它的遮瑕度真的太低。加上呢，香奈儿他们家的化妆品很香，所以他们我觉得像我是有一点点容易过敏的人，或者是说如果我喷太重的香水，其实我常常会头痛，就是我会被这些东西搞到全身不舒服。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是这样的话，这块呢就再度跳过。没有想到说它的那个味道会持续那么久，所以如果你是有味道这种疑虑的话，这块我觉得就是跳过。可是它就是包装很漂亮，那我就买了这个的话，它就有附一个这个袋子嘛，那袋子普通啦，就不要为了这袋子去买这个组合，真的不值得。然后它里面这个印章，它这个印章啊，就是我不懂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单买要超贵的，
就但是当他就是被这个组合所蒙骗，可是他这个你知道这个有多硬吗？他这个海绵蛋有多硬吗？这根本就这个超级无敌不合理的。好，再来分享一个也是怎么讲，最近有点争议性的东西吗？就是Dior 这个 Backstage 系列的牛奶瓶粉底液。好，因为我今天脸上底妆是擦他们家的，我的商品是我自己买的，所以我就说我的使用感受，它会非常非常不适合干性肌肤的人用，因为我已经算是脸很不容易干的，可是它真的很难推匀，它不算雷瓶，因为我觉得它是那种直接真的会这样啪，就像它会你没有秒推开它就会秒有点可能有一点点结块在脸上的感觉，它不好推哦，但是它的这个妆效跟妆感还 OK， 可是它就是干，它就是干到爆的一罐粉底液。然后它还有一个非常致命非常致命的缺点，就是因为他们这系列就是强调价格便宜嘛，所以它的优点之一当然是它价格相对所有他们家的粉底液来说，他们的价格就是很低，可是你看它的包装里面就很灾难耶，真的很灾难。这不是说什么你不要盖着盖子摇这种事情可以解决的，它打开它就会无时无刻变这样，所以就一分钱一分货。然后挤出来的颜色还要摇一摇才能使用，然后你们看其实它就是流动性不高吧，看得出来吧，完全不会动，所以它的遮瑕度也没有到百分百，我觉得它遮瑕度也大概七成，可是它就是很干的一罐粉底液。可是我觉得我的肤况弄起来还 OK， 就如果我加强我的可能鼻翼两侧比较容易干，或者是嘴角附近比较容易干的地方加强保湿，我觉得擦起来妆效其实还蛮漂亮的，只是它遮瑕度不够，然后又不好推匀，所以这罐粉底液呢，基本上我没有什么它好话可以讲。它唯一我喜欢的点就是可能是它便宜，加上呢，因为其实包装这种东西就是审美嘛，审美就是很主观。我觉得还蛮好看的，我是觉得这非常非常可爱，我就是为了它的包装而买。它没有到雷到应该去垃圾桶，可是就是没有什么好买的点。好，再来呢，还是一罐粉底液，是苏库他们家的净颜粉底液。那这罐也是新品，其实就是应该是它刚出我就有冲去买了，可是我还没有用过，因为我觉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要买，可是就买了还没用过，因为它的这遮瑕度感觉好低哦，它是这样滴管状的，流动性很强的粉底液啊，基本上它遮瑕度一定超低的，它是这样滴管状的。好，然后它就是这样很水很水，很像就是比乳液还再水一点点 的粉底液。好，那苏库这罐粉底液呢，因为我还没有真正的使用过，可是我觉得我上在手上的感觉呢，就是它遮瑕度不高，但是应该也没到超低，就这罐的使用感受之后日后再跟你们分享好吗。之后买了几个新的眼影，那我觉得这款他们家的眼影还蛮好用的， Vsart 嘛， Vsart 我不确定怎么念，反正它是这个牌子。然后呢，我买的是这个颜色，我觉得这颜色还蛮美的，就是我有在使用，可是呢就是这两个颜色我就比较会用不到，但我觉得上面这三个颜色还蛮喜欢的，就最近会蛮喜欢买这种粉色调的眼影吧。他们家的眼影质地很不错，很显色，也完全不会肥粉。这三个颜色，我觉得这三个颜色是我最喜欢的，很漂亮。这三个色是大地色的，看，都很显色，很美。这盒我觉得很值得买，就是它一边是大地色，一边是紫色，所以就你这块至少就是手残的话，至少都可以创造出两种眼妆，我觉得很漂亮。我最喜欢这两个颜色。一盒苏库的眼影，这是06号，颜色是这样，这是06号。然后买了一盒是限定的，你看我是在台湾买的，一盒是2600，买了一盒限定的。那其实我最想要英国限定，可是后来是没买到。你看限定版本的话是咖啡色的包装，苏库他们家眼影包装超漂亮，这一般常态款就黑色，然后觉得咖啡色好漂亮哦。买一盒超级春夏的配色，一个黄的好美。就其实买苏库他们家的眼影啊，我就是想来收藏，就看着，因为其实我不一定会用他们家的眼影，因为他们家的眼影
就我比较喜欢欧美系的眼影，就擦起来比较显色，比较饱和。他们家的眼影就是不管怎么擦，其实都是很温柔。你是很喜欢淡淡的眼影啊，温柔系的眼影。你们很喜欢日系，像肌肤之钥那种眼影，你很爱的话，苏库他们家的眼影你一定会超爱，因为它配色都配得很简单。当然不是说这种，因为这种是限定款嘛，他们基本那种经典色的那随便擦都超美。就如果你一直还没有去入手苏库眼影的话，他们家眼影真的很值得靠柜摸一摸，因为粉质真的很细很细很细。好，先刷这一盒里面的配色，这样子。很漂亮欸，好春夏哦，就感觉这个色可以当打底打亮，然后这边可以局部黄色，这就是可以点在眼中局部加强，我觉得很不错。这盒眼影就是当时买还缺货欸，他们家眼影就是我觉得很蛮贵的，可是我觉得如果你们是想要去买一盒，我觉得完全很可以，大地色或是粉紫色都很美。这是那一盒的刷色，超漂亮，好显色哦，很美。这盒感觉有点秋冬，但我觉得颜色好漂亮，喜欢他们家的眼影，很推荐。是一盒是 Tarte 的 Toasted， Tarte 他们家的眼影就是修过短袜，所以你不用对他们的粉质或什么抱太大的希望，因为就一般般。那这盒呢，我会比较少用，它跟 Urban Decay Heat 那一盘非常配色非常像，就是怎么画怎么擦都是很火红很橘红的那种感觉，所以这盒我比较少拿出来擦，但它颜色是漂亮的。如果我想下手这盘的话是可以买的。一盒是我今天眼睛上的 Dior Backstage 的眼影，九个颜色，然后这边是打底眼影打底膏，就有其他九个颜色。这盒眼影呢，我一样是非常的无言，就是它也没有到很雷很难用，可是就很普通，就是非常非常普通的眼影。然后我是觉得它包装好看，我就是被他们家这一系列包装吸引，因为我觉得他们家没有出过这样子的嘛，那包装漂亮，那价格也便宜。可是其实眼影它里面没有眼影刷，所以如果对于你是非常依赖眼影里面刷子的人的话，它这个就没有眼影刷。那它的颜色真的非常的普通，就是很普通，我今天画就是很普通，不知道要讲什么。那要刷吗？像就是它的眼影刷起来都会这样淡淡啊，这盒我刷起来就是有点淡淡啊柔柔的感觉。那深色的话颜色还蛮重，可是就不推耶，就用了之后觉得没有觉得颜色好漂亮，没有任何颜色觉得好漂亮很值得推，就很普通很普通的一盘眼影。所以好，还有一盒眼影，最近好像买蛮多眼影的。这盒眼影呢，非常的喜欢，是 Chanel 的 Le Sage 系列眼影。这盒真的是美到炸点，美到炸点，超爱！我现在就是出国便就会带 Tom Ford 跟这一盒，因为这盒擦起来真的，因为我很讨厌他们家的四色眼影，就怎么擦都觉得自己觉得上眼睛不好看。然后这盒呢，那时候就觉得，第一我又是被它包装吸引，因为它包装真的很漂亮，就是米白色，觉得就看了也很开心。没想到会这么的好用，然后你看我其实五个颜色都有在狂用，我都会拿这个颜色打底，然后另外两个亮片色去打满整个眼窝。然后它很奇妙，是它的亮粉非常亮哦，可是一点点都不会像它的四色眼影那样的粗糙，就是是那种有闪片，可是它的闪片也完全不会掉到眼下。这盒很美，而且我觉得就这颜色最好看，我都拿这个色打底，这个颜色超亮超好看的。然后还有另外两个色，也还有一个亮片跟一个雾面色，下面这两个色刷这里超亮，就延展性都很棒。然后这一盒显色度就不是假装在手上显色度很高，它是真的显色度很高，然后很美很美。这盒就我要直接先烧大家，因为这盒我觉得很漂亮，完全可以去买。好，再来是打亮跟腮红。腮红呢，我就是又去补了一个 Charlotte Tilbury 的，因为他们另外两个色我真的觉得超级好用。那我今天脸上
的腮红就是用新买的这个颜色，包装美，然后擦起来妆感很赞，就是很爱他们家的腮红，很推。然后呢，另外呢，就是终于去买了我的第一个小花腮红，就一直都没有去买，我是买四号小花腮红，这样买了四号，觉得颜色也是蛮美的，就很粉啦，超级少女粉的那一种，超级少女粉的颜色。因为我刚刚刷在 Tilbury 没有刷到色，我刷在那个小花腮红的四号旁边这样，然后它都是因为它都这样双层的嘛，所以我通常的都是这样子，全部这样一起抹。好，刷在小花腮红旁边。这个是 Charlotte Tilbury， 这是小花，小花腮红超级正粉色，其实这个刷起来有一点点蜜桃色哦。新买了三个打亮，一个是 Chanel 他们家的打亮，就是经典的黑色包装。那打亮外面都会附一支这种半圆形的刷子，这刷子还蛮好用的，很软啊。买了这个，好像也是限量款的打亮嘛。所有的资讯我都会放在资讯栏哦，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那资讯栏看。这打亮我觉得还蛮可以的，粉很细，很细致，但它就是普通啊，就没有说真的很美或是很惊人，可是是可以买。如果你没有在观望 Chanel 他们家的打亮的话，很可以。那因为它里面还有附这支刷子，所以我觉得非常加分。Charlotte Tilbury 的打亮加修容，这盒我还蛮推荐的，因为它的打亮就是很细致。那修容因为我真的很少用，所以其实我还没有用。那它打亮基本上我现在十次里面可能有六次七次都是拿他们家的打亮，这盒很可以买，就如果你是有在修容的人的话可以买，但是如果你是修容会完全用不到的人，这个我就不建议一定要买，毕竟你这样如果只买两个，像我这样只用一边就有点不划算，就还是可以挑只有卖打亮的那种品牌买他们家的打亮就好。然后再来呢是Dior， 他们也是他们这个 Backstage 的系列，这个打亮呢就有中我，因为我买了粉底液、眼影跟打亮嘛，那只有打亮我觉得很漂亮，因为真的超亮的，那它又是这样四个颜色，白的就很亮，然后今天脸上用这个，我觉得就四个颜色基本上都用得到。这个金色的、啊、它已经怎么说，它已经深到可以像眼影了，没错，它就这样。所以这个呢我就把它弄来当眼影，这个上面的这个颜色，这个颜色超亮超好看，这个也可以当眼影色。那另外这两个颜色完全当打亮就很美，所以这一盒就是如果你们真的也跟我一样就很爱他们家这个包装，喜欢收集彩妆的话，我觉得它的这个打亮很可以。补充的商品就是又买了一个 Giorgio Armani 他们家气垫粉饼的补充蕊芯，他们家这气垫粉饼秋冬说真的还蛮好用，就它的控油程度跟持妆程度不是很优秀，可是它的妆感真的很美，它的妆效我超级喜欢。那我之前那个已经用完了嘛，所以我就买了一个补充蕊芯，那我是买四号的，因为我没有喜欢底妆擦起来很死白，所以我会选擦起来完全会跟脖子颜色差不多，我就会选四号。我上一块也是买四号的。那我还补充买了他们家的里面的气垫粉饼，是两个入的那个气垫粉扑，他们家气垫粉扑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好用，所以如果你是有其他家的气垫试试看，就是买这个粉扑来用就好了，我觉得气垫粉扑超级无敌好用。因为最后就是其实我前面好像也吐槽了不少商品，认真吐槽是一块气垫，它就是雅诗兰黛的 Double Wear Cushion。这块气垫呢，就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包装真的很丑嘛，它的包装真的非常丑吧。那它里面就是这样中规中矩的气垫，里面是就气垫粉扑就长这样，就很普通。这块气垫粉饼呢，因为它就是主打就是粉持久系列嘛，所以它就是怎么说，它擦起来完全也没有那种修饰你皮肤变到很好，因为我觉得我的肤质。我的皮肤状况不算是非常好，可是也没到很差，就是我该有的色素沉淀啊，我该有的毛孔粉刺什么都有，可是我觉得这块就是擦起来它没有修饰的效果之外，它反而会让你的脸看起来很廉价的那种感觉，就感觉你是擦了一块很烂很烂的气垫粉饼，可是它明明就是专柜的气垫粉饼，而且这块
我没记错的话应该也没有很便宜哦，就是也是专柜的化妆品的价格。那这块第一就是它擦起来妆效真的很差，它第二它的持妆度也不好，也没有什么控油程度。然后第三个我觉得最致命让我不太敢再用它，是因为我觉得我擦了这个气垫粉饼之后，每次怎么讲啊，就觉得好像有长痘痘长粉刺，就我会觉得说是不是这块气垫粉饼害的，我觉得它有点闷痘的那种感觉吧，所以完全就是很不 OK， 真的很不 OK。 就我现在就越来越不相信那种可能业配的东西吧，因为就真的觉得好像很好用，可是我真的用起来就不合适。那有人用过这块气垫粉饼觉得超好用了吗？可以留言给我，就跟我分享你的肤质啊，也让有在看我影片的人不要觉得说哦，我觉得很难用，但他们可能就愤愤不平，觉得不行啊，这个真的超好用。可是因为我的肤况就是用起来不好用，所以如果你用起来是好用，可以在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说哦，那你什么肤质的，说不定这块就是你们的神器。但是完全我用起来就不 OK。 希望你们喜欢就是我这样分享我这样三个月以来所买的彩妆品们，然后有好用也有不好用的，那我就是分享我的意见，因为每个人的肤况啊不一样啊，所以如果呢你们觉得有些我可能推荐很好用的东西你们用的不适合你们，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因为我不希望就是一个很主观的去分享说一个东西好或不好，你们都可以在底下留言，然后我们大家互相交换资讯，这才是我想要录这影片的目的。希望你们喜欢今天影片，那如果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朋友，可以在我频道名称旁边按下订阅，顺便把小铃铛打开，那之后就不会错过新影片的通知咯。我们下次见，拜拜。